方，我们感受到神的圣灵充满在这个地方，祝福我们，让我们的心得到安慰，让我们的心得到激励，让我们也要从你的话语得到祝福。感谢上帝，献上感恩祷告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。阿门。各位弟兄姐妹，大家平安。平安。牧师今天一开始也要先来问问题哈。首先我要问，你觉得你的人生过得好不好？你觉得你的人生过得好不好？你觉得你的人生过得很好的，举手。感谢主，感谢主，好，放下来啊！但是不是所有的人？你觉得你的人生过得不好的，举手。只有一个，只有一个，还有将近一半没有举手。刚刚没有举手的举手。我怎么说你都不举手的举手。感谢上帝。各位弟兄姐妹，我们知道吗？我再问你一个问题。不管你现在过得好不好，你都期待你的人生能过得很好的，举手。好，放下。几乎很多的人，不管现在好不好，都期待能够过得很好。各位弟兄姐妹，我们几乎每一个人都很期待我们拥有一个美好的人生。一起说，我们要有美好的人生，预备来，我们要有美好的人生。但是怎么样能够拥有美好的人生？什么叫做美好的人生？其实美好的人生是由各种美好的要素所组成的，包括什么？比如说，包括信心。我们需不需要信心？要。美好的人生需要信心，也包括什么？喜乐，还包括什么？还包括爱，还包括非常多、非常多等等等等。人生是由各种美好的要素组成，我们才拥有一个美好的人生。所以，如果我们要想拥有美好的人生，我们就要怎样？要追求很多很多美好的要素。可是这样很累，这样很累。其实啊，有一个很简单的方法。所有美好的人生都有一个共同的源头，那个共同源头是什么？上帝。一起说上帝，预备来，上帝。所有美好的要素的共同源头就是我们的上帝。我们只要拥有上帝，我们就拥有了各种美好的要素。我们就要拥有上帝，我们就能够拥有美好的人生。在圣经里面告诉我们，上帝是所有美好要素的源头。我们一起说，上帝是美好要素的源头。预备来，上帝是美好要素的源头。圣经有很多这样的例子，牧师今天要跟大家举几个例子。第一个例子，上帝是知识、聪明、智慧的源头。一起说，上帝是知识、聪明、智慧的源头。预备来，上帝是知识、聪明、智慧的源头。知识是什么？有人说知识是常识。比如说我说1+1等于2，这是什么？知识，算术的知识。我们不会说1+1等于5，不会，我们会说1+1等于2，这个都是我们知道的。牧师出一个题目来考试一下。我们在场70岁以上的举手，70岁以上的。我这个题目只有70岁以上的可以回答，70岁以下的不可以回答。好，我这个题目是什么呢？就是牧师身上有1000块，那我去菜市场要买菜，我买了200块的猪肉买200块，然后我鸡肉买100块，请问70岁以上的才可以回答，我还剩下几块？多少？700答对了，拍手一下。有人说，哇，这个很简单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牧师再来出一个比较难一点点的。这个题目40
岁以上才可以回答，40岁以下不能回答，难一点点。40岁以上的举手，看一下40岁以上。好，你有资格回答这个题目吗？牧师一样带1000块到菜市场要买菜。好，牧师哦，猪肉买160块，高丽菜买80块，花枝买170块，无锅鱼买89块。请问我还剩下多少块？来，40岁以上的501，哇，果然是医生哦，没有错，501块啊，501块。再来一题哦，最难的，更难的这一题哦，不限年龄，所有的人都可以回答。注意听哦，这个哦，你的心算要很好，你才跟得上哦。牧师这个题目，牧师一样带1000块到菜市场要买菜，牧师买什么菜哦？注意听，牧师哦，鸡肉买125块，红萝卜买66块，鳕鱼买114块，花生买44块，豆腐买36块，酱油买45块，鱼丸买88块，大白菜买62块。有人先拿计算机在算。最后一样，凤梨买55块。请问牧师买了几样菜？我说很难，8样，9样答对了，哇！我们这个妈妈看起来不到70岁。哎呀，太厉害了，她竟然猜得出来9样。好，这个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知识，知道吗？算术的知识。我们知道知识对我们重不重要？重要。知识帮助我们有聪明，知识帮助我们有智慧。哎呀，我们知道吗？知识、聪明、智慧是我们人生美好的第一个很重要的要素。圣经当中常常把知识、聪明、智慧合在一起讲。我们来读一段圣经哦，《出埃及记》31章1到5节。有知识能做各样的工。还有圣经告诉我们，如果我们有知识、聪明、智慧，我们就能够做什么？各样的工。可是我们知道，我们的知识、聪明、智慧常常不足，怎么办？有上帝就够了。因为圣经告诉我们，上帝是知识、智慧的什么源头？知识、智慧、聪明的源头。我们来看箴言2章2节，一起读一遍来。因为耶和华赐人智慧，知识和聪明都由他口而出。我们将拥有上帝，上帝就赐给我们知识、聪明、智慧。因为上帝是我们知识、聪明、智慧的源头。可是我们怎么拥有？怎么得着上帝的知识、聪明、智慧？圣经又有一句话告诉我们，下一节，箴言9章10节，一起读一遍来。敬畏耶和华是智慧的开端，认识至圣者便是聪明。什么叫敬畏？敬畏就是降服于上帝，承认上帝是我生命的主宰，承认上帝是我生命的王，承认上帝拥有我生命的主权。这个就是对上帝敬畏。敬畏是一种什么？一种态度，尊敬上帝的一种态度。而这种态度让我们能够怎样得到上帝的知识、聪明跟智慧？各位弟兄姐妹，敬畏上帝，我们就要遵从上帝的旨意来行。上帝的旨意在哪里？在圣经。上帝的话就是上帝的旨意，我们遵循上帝的话行，我们就要拥有上帝的知识、聪明与智慧了。哈利路亚，阿们。
牧师喊哈利路亚，你们要阿门。哎，要有力量，哈利路亚。阿门。来，手荣耀归给上帝。第二点，什么是我们生命美好的要素？乃是上帝是喜乐的源头。我们一起说，上帝是喜乐的源头。预备来，上帝是喜乐的源头。喜乐对我们重不重要？重要，非常重要。我记得去年牧师来这里讲一个题目，喜乐就是良药哦。为什么讲喜乐就是良药？因为圣经这样说。我们一起读，预备来，喜乐的心乃是良药。忧伤的灵使骨枯干。喜乐如果是良药，那忧伤就是什么？毒药。去年牧师是不是这样讲？还记得吗？喜乐如果是良药，忧伤就是毒药。喜乐是一切正面的代表。喜乐是什么？一种心情，一种心境。喜乐是各种正面心情、心境的代表。各种正面心情、心境都是一帖良药。如果我们拥有很多正面的心情跟心境，那我们就得到很多的良药，那我们的身心灵就会怎样？就会健康，就会强壮。那忧伤代表什么？一切不好心情、不好心境的毒药。每一种不好的心情、不好的心境都是一帖毒药。如果我们有很多不好的心情、不好的心境，我们都是在吃毒药。常常吃毒药，我们的生命会怎样？不健康，不健康。圣经告诉我们，如果我们身心灵要健康强壮，我们就要吃良药。哎呀，我们喜乐不足怎么办？不用担心，上帝是喜乐的源头。我们拥有上帝，上帝的喜乐就充满我们，上帝的喜乐足够我们使用，因为神是喜乐的源头。好，那我们如果圣经有告诉我们，神是喜乐的源头。诗篇16篇11节，我们一起读预备来。你必将生命的道路指示我，在你面前有满足的喜乐，在你右手中有永远的福乐。第二节，诗篇30篇11节，预备来。你已将我的哀哭变为跳舞。什么？要行善，行善能够让我们怎样？喜乐。就好像圣经也告诉我们说，我们的嘴巴要常常怎样讲祝福的话。请各位就注意，讲气到要死，气到要死，骂人骂到气到要死。请问骂人骂到气到要死，是对方互咱骂到要死，还是咱家己气到要死？咱家己啊。对不对？气的要死是我们气的要死，不是对方被我们气的要死，不是他死，是我们死。所以做主的话还没出我们的口之前，已经先怎样？先做主了我们自己。生气的话还没伤到别人之前，已经先伤到谁？先伤到我们自己了。祝福的话也是，我们还没祝福到别人之前，已经先怎样？祝福到自己了。所以圣经叫我们要怎么样？要讲祝福话，多多讲祝福的话，多讲祝福的话，我们就会怎样？很喜乐。好，现在我们来练习一下每个人要讲祝福的话，我要请每一个人对你身边的人，弟兄，你就跟他说你好帅。如果是姐妹，你身边如果是姐妹，你就跟她说你好贤惠。好，开始，给人家祝福一下。好，你看大家是不是很喜乐？有没有很喜乐？我们讲祝福的话，我们很喜乐。可是如果我们讲咒诅的话我们就不快乐这个回心不要回心，不要试验不用试验，我们都知道这个道理。所以第一个要怎样行善，行善会让我们怎样喜乐。第二个呢，他告诉我们要怎样，他靠主喜乐。我们读腓立比书4章4节1
备来，你们要靠主常常喜乐。我在说，你们要喜乐。保罗非常聪明，勉励我们要喜乐，可是知道靠我们自己喜乐不够，常常没办法喜乐，靠自己常常都是忧愁。上帝是我们喜乐的源头，预备来，上帝是我们喜乐的源头。靠自己不足，靠自己不够，靠上帝，我们永远足，永远够。哈利路亚，阿门。要归给上帝。信心可以带给我们突破瓶颈，信心可以带给我们成就万事。一起说，信心可以带给我们成就万事。预备来，信心可以带给我们成就万事。有信心，万事都能；没有信心，万万不能。所以信心重不重要？重要，重要。可是有时候我们信心也不足啊。还记得门徒怎么跟耶稣说：“主啊，我们信心不足。”求你教导我们信心。耶稣说：“你们如果有信心，像一粒芥菜种，你们就可以移山倒海。”各位弟兄姐妹，我们常常信心不足怎么办？没关系，谁是我们信心的源头？上帝是我们信心的源头。我们看圣经怎么说？以弗所书6章23节，一起读预备来。愿平安、仁爱、信心、重复，上帝和主耶稣基督归于弟兄。圣经告诉我们，信心要从哪里给我们？上帝、主耶稣基督，我们的神归给我们，因为他是我们信心的源头。各位弟兄姐妹，感谢上帝，我们的主是我们信心的源头，所以我们不用担心。拥有上帝，我们就拥有信心。如果我们没有信心，我们就很糟糕。可是信心需要操练，知道吗？信心不是天生来的，信心要操练。有一次我在那个街上看到有一家公司，这家公司很可能是日本公司。每天早上那一天我很难得的早上要吃早餐，早起吃早餐，就看到那个公司所有的员工就排在那个他们公司前面做早操。做早操不稀奇，稀奇是做完早操他们要求每个员工要做什么？每个员工要跑到十字路口，然后在那边大声喊3声。我会成功，我会成功，我一定会成功。套炸了，他笑了。可是不是只有一个一个喊完回去，然后换什么？第二个喊完回去再换第3个，每一个要这样喊：我会成功，我会成功，我一定会成功。为什么要这样喊？在建立什么？信心，建立信心。各位弟兄姐妹，我们的信心要不要操练？要不要？要。我们常常也要做信心的宣告，操练我们的信心。大家把右手举起来，我们要跟着牧师来做信心宣告，跟着牧师大声宣告：我是上帝的儿女，我是上帝的儿女，我是基督的精兵，我是基督的精兵，我可以活出美好。我可以活出美好。哈利路亚，阿门。我直接要讲第6点。第6点告诉我们，圣经是一切，不是对不起，不是圣经，上帝是一切美好的什么源头？圣经记载在哪里？在创世纪。创世纪说到什么？创世纪说到上帝每天创造完的时候，都有一句话，说上帝看作是什么？是好的。上帝看为是好的，一直到第6天，圣经有这么一句话，我们一起来读创世纪1章31节，一起读预备来。上帝看着一切所造的都是好，有晚上，有早晨，是第6天。上帝用几天创造世界？6天。6天创造完的时候，有一个结论，说上帝看他所造的一切都甚好。
肾好，不是你的心好，不是你的肾好，而且那是什么？非常好，好的不得了，没有比这个更好的。各位弟兄姐妹，有没有人的制造比上帝的创造更好？有没有？没有，没有人能够比得上上帝。上帝所造的甚好，非常好，无比的好，至好。为什么？因为他是上帝，他是神。而且上帝怎么创造？他用一切的美好，用一切美好的要素创造这个世界。难怪这个世界成为一个什么世界？美好的世界。可是现在不美好，为什么？因为人犯罪，人犯罪，糟蹋了这个世界。人需要耶稣基督宝血洗净我们的罪，恢复我们美好的生命，也恢复管理这个世界，让世界也变得美好。用神的美好管理世界，世界就会再恢复成为上帝创造时的美好。各位弟兄姐妹，用上帝的美好管理我们的生命，我们的生命也能够恢复上帝当初创造我们的时候，那时候的美好。感谢上帝，我们怎么活出美好？只要拥有上帝，上帝一切美好的要素都要充满我们，包括知识、聪明、智慧，包括喜乐，包括信心，包括能力，包括爱，包括一切美好的要素等等，都要充满我们。我们的人生就可以过一个什么人生？美好的人生。好，弟兄姐妹，刚刚牧师一开始就问了，不管你现在好不好，你都期待你的人生过得美好的，举手，对不对？好，现在我再问一次，你只要拥有上帝，你就能够过得美好，你要不要？要的举手。哈利路亚！感谢主，感谢主。这一次要大声，牧师喊哈利路亚，你们要喊阿门，有大声有力量，我们的信心就更强。哈利路亚！阿门！哈利路亚！阿门！再次拍手荣耀归给上帝。愿意的人跟着牧师祷告，牧师祷告一句，你跟着牧师祷告一句。感谢你，感谢你，让我认识你，让我认识你，也让我相信你，也让我相信你。我接受你，我接受你，成为我的救主，成为我的救主。我的生命，我的生命就要变得美好，就要变得美好。感谢上帝，